合宿，合宿，什么？要合宿，合宿是什么？一起住啊？哦，一起住啊！我希望我能找到一个没有鼾声的室友。我也是。啥？没有鼾声的室友，因为我睡眠特别浅。我也浅，我很容易被吵醒。我睡觉是这么睡的，就是一晚上都是这个姿势，然后我的这个后脑勺被睡瘪了。平头是吧？我睡眠浅应该也不会怎么打。我说我睡眠浅，应该也不会怎么打，是什么意思？就反正我们周围的人没说我打声音大什么的。没，他们说你打鼾吗？反正没听到过。但如果有的话，肯定要说。主要是一般有人开我门，我就会醒。哦，睡眠很浅。哦，那打鼾，你这个打鼾好解决啊。如果我真打鼾，估计自己把自己打醒，接下来，让我们转到面试区，沉浸式的感受议员们带来的面试表演吧。坐最后一排比较有趣，随便你们想坐最后一排，最后一排真的比较好笑啊，就很像那个毕业旅行，非得要坐在最后一排，然后大家玩在一块儿。那我就坐这儿吧。所以你平常在哪儿啊，兄弟？我一直在北京，对，在北京住，然后就拍戏就来横店或者上海、苏州这些地方。你平时是不在北京吧？在北京。你在北京？就是我蛮想离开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太干了。啊，对，特别是今年就没有下雪。我觉得人老得很快。对啊。这需要补水了，多补水。就是你不能一直补水啊。因为我以前不是住北方的地方，但是你习惯南方吗？南方至少你没有老得不快呀。你看看你知道我几岁了吧？应该。那看着很年轻啊。你猜我几岁？38。51啊。51了。看不出来，看不出来。我都不保养，从来不保养吗？你不保养吗？一定要保养。哎，我连面膜都不保。要，是吧？我每天都敷面膜。因为我以前不习惯，你知道吗？就觉得啊，男人涂这种有的没有的。我以前也这样想。对。但涂了保湿还是好的，因为北京真的很干。对，真的很干。对，自己的皮肤也有一段时间2年吧，就一直反复的长痘痘。那个时候。但是你现在皮肤很好啊。我之前也是，我之前脸上没有一块是好的。对，我也是。啊，全部是痘。啊，你在哪个城市拍戏？我那会儿在苏州。应该是水土不服。我觉得也是，应该有这个原因，但也跟内分泌会也有关系。你戴着剑是为什么？这是真剑啊？不是啊，就是那个软的。你是不是学过武术什么的？我没学武术，但我以前是舞蹈。什么舞？古典舞。中国舞。古典舞。小童是芭蕾舞，你是中国舞。对，是吗？我也是芭蕾短。我是街舞。啊，是吗？真的？跳什么东西啊 ？Breaking 啊。哦，真的啊？啊。你知道？我知道 breaking。啊，我跳14年了。啊，真的？有奖，让我拿了很多奖当时。Breaking 啊 ，Breaking 啊。你是 B boy。Cool。Breaking 就是会对你来说难度比较大。对我这个子来说不是很好。对啊。对，因为个子矮的，安全一点是吧？重心安全一点，练东西会很快。然后你的腿长胳膊长的，然后甩起来就很慢。对啊，不美观，因为核心长。对。最高的人是不是也不适合跳舞？核心。高的人是不是就更不适合跳舞一点？它有一个弊端，也算是利端，就是你如果跳不好就很丑，但你跳好了要比低个子的好看很多，因为它舒展。舒展。对，它舒展。一般个子高的人的技巧都会差一些，因为阻力大。但是如果你特牛，超越了你的个子的一些，就是你的条件超越了你的个子，你就打出来的花会比个子低的好看太多了。它舒展性太强了，就跟健身一样，健身个子矮的人他更容易练大。对啊，因为他核心短，他本来的那个他面就小。对，但是就是个子高的人，他练出来就会好看。
相声演员出身的何九华真的是话从来掉不到地上，一张嘴就好像上台开始表演了。我以前带我爸去看过德云社。哦，我们还挣过他的钱呢。一会儿你愿意跟我打吗？但是我觉得，我不是不帮你啊，我是觉得我对你负责。李成儒老师开始夸李成儒老师主打这个欲扬先抑，应该你先上，你给气氛给他弄起来啊！不一定上去咱们开心点吧。牙疼。出发，准备去面试了。在车上，我们也能看到议员们私下的性格以及爱好。哎，我已经到了，哎，一小，啊，你的那个外卖，有一个取件码，你给我一个，多少？1234。好久没见了。哎，女儿还好吗？我已经……他跟他爸爸在那边玩呢。他爸爸？对，我能看看他吗？你最好别看他。是因为……我们说过。是因为……我不想让孩子知道一个酗酒的爸爸、赌博的爸爸。我看一眼，就一眼，7年了，7年了，你7年没让我见你，我都不想见他，我要见我女儿，我7年了，你为什么走了？你为什么电话都改了？你为什么家都搬了？我跟你说。我跟你说过，不要赌博。你不还是去赌博了吗？然后你就酗酒，你管过我们吗？你管过孩子吗？李笑，我不管我是个酒鬼也好，我是个赌徒也好，我他妈是个精神病有是死人也好，没有人能剥夺我是我儿子爸爸这个权利，知道吗？刚才女儿，你变儿子了。女儿，你只要让我见我女儿一眼就好。等她再长大一点，我再让她见你。不行。一小。我不想当你面这个样子，李笑。你知道这7年，我知道我错了。老婆啊，我在找你。老公。对，你干嘛呢？那个我拿着蛋糕啊，不是今天？对。赶时间了。好，那我们走吧。对呀，那个船不等我们了。走。谢谢你啊。是他吗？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我只想看看我女儿，我7年没见她了，我只想看她一眼。我不想让你见她。我说了多少次了？我改了。今天孩子过生日，我不想跟他有过多的牵扯。今天是女儿生日是吧？我也忘了。就这样吧。现在怀孕，别生气了。